一下这个火车是怎么从床上下来和上去。看这个就是大床的这个门头龙门闸。现在对面，老铁们，今天离开湛江了啊！在湛江吃了几天海鲜的话，吃的真够爽的。因为去海南岛可能就吃不起海鲜，只能自己捕了。现在来到这个湛江高铁站，这个火车站弄得还挺清爽的，像个飞机场似的啊。没有健康码的这就是湛江西站，做的非常大气。老铁们，我现在在湛江火车站。今天的话，我准备要体验一下这个坐火车坐渡海去海南的一个过程。今天买的是早上10点多的票。听这个工作人员讲，就是到了那个习文港的时候，火车要拆分啊，拆的话要拆几个小时，所以这个比较费时间啊。大家看一下啊，这个今天来了，这个火车就好像是从东北来的，所以这个冷地方来的，这个疫情防控特别重要。我们也是戴了口罩密实的啊，这个还有55分钟到。今天准备从这个站出去之后呢，就到了这个海口去。全程的话就是坐火车到海口。火车是怎么样来坐这个轮船的，对吧？我们今天好好带大家真人体验一下火车坐轮船的一个过程。总算到了去海口。老铁们，现在准备去海口了，现在要坐上这个绿皮车。这是我第一次坐这个火车，然后火车还要去坐这个游轮，肯定不是前面这个漂亮的。老铁们，今天我们要坐的这一班火车呢，已经是缓缓的驶来了。这个虽说是绿皮车，但是它上面涂的是蓝色的皮，所以叫蓝皮火车，还是比较老的一款。咱们今天呢，就要好好看看这个绿皮车是怎么盘上去这个船，怎么渡到海口去的。今天坐着火车漂洋过海去尝试一下，因为从来没有坐过这辆车，所以我也非常好奇这个火车是怎么到海口的。这车是从这个长江开过来的，所以这个里脊岛人呢是特别多。就是整体的话，它是来里脊的人居多。走起来了啊，老铁们！老铁们看一下啊，这个火车现在是在80迈的速度啊，80迈的速度。这边还卖什么？这边在这儿。这个叫好。火车的话是到那个习文港进行这个分体，现在等待分体。车上人还挺多的。火车的话要进行拆分了，
这边拆分的话，拆分好了就放那个渡轮上去。隔离车。一会儿咱们的车就上这上面了。一会儿咱们的车就上这上面。现在好像开始在动，他是把这个拆成4个一节，然后把这车厢拉进去。现在在一点一点的把这个火车给拉进去了。对面的火车的话是这一节就是拆好的啊，我看一下。你看这个，从长川到海口，这是另外一节已经拆好了。这些是卧铺车。车头和车尾汇合了啊。有52。等一下啊，我记一下，152。666。再看这个。我有972。6972。这边还在动。我给你问一下啊，因为什么？你看那个大船的话，就拉了很多车子和人过去。关键你这个我在我们这个4号车厢和前面的这些车厢汇合了，这是唯一一次可以见到他们的机会的。我不能白给你介绍，是不是？再说我再给你介绍。你看这就拆好的车头。车头拆好之后呢，就等待着啊，这个已经是拿个铁笼子给它隔开啊，这边已经是有很多船只。那这边看一下，但是要稍微等一下。看一下啊，现在已经是在船上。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对面的那个火车和咱们现在走的这个火车是一起走，因为它进船的时候要考虑一个重心和平衡的问题，所以它就一点点的挪，它也不可能说是1辆全部塞进去，所以对面的车走了一段又等着。来看咱们这一段，现在是已经进入到大床里面。你看到的这些都是大床里面，大床里面还有这些轨道啊。那个是助理客舱啊。现在是进船了。进来了，进来了哦！咱们上来到这个大床上之后呢，就过了几分钟呢，就空调也打开了，也凉爽了。以前听当地人说是没有空调的，所以闷死人了这1小时。所以他们准备很多小风扇，现在不一样，现在这个设计非常好，也有空调。现在已经开空调了，我们刚上床一会儿，空调立马通电的什么的都打开，非常舒服。所以坐在这个火车里面坐轮船的话，也是一个非常好玩的事，非常有感觉。现在这个对面在停止，这儿在动啊，你看这，现在在对接一下，一点点的倒出去，这跟个巨大的车间一样的。我感觉应该是直接倒出去。好了好了，我们的火车呢也准备要出这个大船了。这大船是让我见识到它的底部之大，大的连火车都可以开进来。没有见过的老铁呢，记得看过之后呢，给我点点赞啊！我今天也是花了1天时间来拍这个镜头，就让大家真正的介绍这个火车是怎么从船上下来和上去。看这个就是大船的这个门头龙门闸，现在对面在动，咱们这个火车也在动，所以这个是有多个头在同时。
它有非常多的这些平衡柱来支撑着整个火车进入这个船舱的一个情况。海口人民欢迎你啊，扫码进站。